后来今仔日开始，嘛帮75岁以上的长辈时代来做第2剂莫德纳疫苗，这已经等真久了，总算来等到了。这个台北市，咱的记者采访的诊所，60个住民的名额，老早就互定了。早起9点开始来做，也毋过才8点，真侪阿公阿嬷都已经排甲长。爱特别注意的是，这个第2剂莫德纳的副作用较强，若是发烧超过48点钟，也则是有严重过敏的反应，同款是唔通拖，一定要赶紧去找医生。今天打莫德纳，第2针嘛哦，你做第2针嘛，第2针哦。这针真正等真久，台北市今仔日开放75岁以上的时代，伫7月初9进前做第1剂莫德纳疫苗，总算会使来做第2剂。不过时代和家属拢讲真正等伤久啊。你这个应该是1个月的就要打，你搞到2个多月，怎么不久？会担心说保护力不够。对，有点担心，怕说接不上。这个时代有的已经做超过10礼拜，有的甚至接近12礼拜，真无简单等到第2剂。诊所9点开门，60个名额早就满，透早8点就有阿公阿嬷伫门口排队。还勇敢哦！做这针，互一寡阿公阿嬷真惊，有的惊注射，有的惊副作用。都听说是会有的时候是会发烧厉害啊，说胸闷啊，一些副作用啊，我们要吃饱一点，要睡好一点，这样有传说了。通常做第2剂莫德纳注射的部位会红会肿会痛，不过几天来就会消失，佮会发烧，不过袂超过48点钟，佮会忝、头壳痛、胃寒、关节痛，拢是定看到的副作用。间隔久一点，你打第2剂的免疫反应不会比较弱。莫德纳疫苗呢，第2剂呢，它的那个副作用会比较强，大家比较小心一点。医生提醒，若是出现严重过敏的反应，呼吸困难，会喘规身躯气红疹，就要赶紧去医生看。28号嘛要开始替70岁以上的时代做第2剂莫德纳，要加紧脚步，就是希望赶紧提升第2剂疫苗的注射率来防止病毒。